收网了，哥姐们。今天出来的早一点啊，因为天气预报说今天有雨，我怕等一下又下雨又排不了了。但是到现在还是风平浪静的，可能是暴风以前的宁静吧。第一网，2条盘扇，开个胃啊。这沟里也是去年经常下的，也是出大鳝鱼的沟，但是今年这个水啊也没有了3条还是盘扇。可以，行不行？这网虽然没有太大的条子啊，但是估计有个5、6条吧。有没有？有，看到没？可以，也是2条。这个位置我每年在这里都下到大鳝鱼了，看一下今天有没有？有吗？3条吧，全是泥巴，看到没？有2条还是估计有个1两半，有一条小一点。我去年在这个位置，一个笼子爆了1斤多，2条半斤以上的。往下面去就没水了，这边就只下了这5个笼子，一个都没空，还可以。那昨天网下的都是一些新位置，反正位置是新的，有没有鳝鱼我就不知道了。看一下昨天的新位置啊，这边沟很多，而且沟里也都有水。还有就是什么？还有我也没看到有人下过的痕迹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鳝鱼。还有就是这个水啊，它不是很好。什么好不好的啊？这不有鳝鱼吗？可以，但是我没有把网都放在一条沟里啊，因为我跑出来试网，肯定得把它多试几条沟，分散来下。这沟里就没什么水了，而且像我昨天下的时候，还拉上了一个水上漂，但是这不是今年下的啊。有没有货？有啊，这个就比较小了，4条盘扇。这边就是什么？就是没潮，清水，可以，也有接近2两了，就是没潮。要是有点水花生，这里面绝对能爆笼。这水这多清澈啊！来吧，这边5网啊，这沟里我下的最多。这个得把手套戴上。有没有？1条，行，没空就行。他们这边沟里啊，不是像我们那边沟里一样全是水花生啊这种的，他们这边全是芦苇，都看不到水花生。这里有一网，全是芦苇。也只有1条啊，还是小的盘扇，能不能爆一网啊？爆个屁啊！都是1条啊，这条1两半。终于不是1条了，2条，好像没有了啊！最后一网了，这沟里的，来个惊喜！这2条可以，下面还有一条七星鱼子。我昨天最担心的是什么？是昨天晚上下雨，
下雨这大沟里面很容易淹，像这种没下过的沟，我也不好掌握它的水，不熟悉。又是一个地方了，诶，踩到了，把我笼子踩到了。这是两条七星鱼啊，一条鳝鱼。一条，又一条七星鱼，还有虾。看一下这里的，3条。这沟里我也是第一次下。一条，也只有一条，好小啊！这沟里不怎么样啊。这边最后一网了，不行啊，这沟里不行啊。有一条，落到下面了。这条有个1两多吧，还有一条小的。今天是暴龙的比较少，空的也比较少。暴龙最多的也估计也就半斤吧。这是上那条7两鳝鱼的塘。还有，可以啊。3条，这样，有，也是2、3条，最后一网了。这里是个滩，但是这滩上怎么说呢？没有草，很可惜。有草的话，绝对是一个保护的位置，暴龙的位置，保护去了。就几颗虾收工。笼子已经倒完了啊！我早上看直播到了，反正你们也不爱看倒鳝鱼的环节，就直接看鱼货吧。这虾是几天的了，这不是今天一天的。今天唯一的，你看惊喜，一碗刀秋。鳝鱼啊，鳝鱼称的，鳝鱼这是。连桶的话，鳝鱼这给你们看一下，这没去皮的，6.4斤，这个桶是8两，不到8两，5斤6两鱼左右。条子还是可以。还有4条小七星黑鱼，我妈拿去放了。到处在下雨啊！开直播，他们说枝江也在下，宜昌也在下，宜都也在下，就我们草埔湖还没下，这时候才开始下。好了，我把这个鹅啊，要下雨了，我把鹅搞到这个棚子里面来，鹅不能淋雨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